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最近很红的底妆产品，有 iMimi 的这一款粉底液，还有 Ponyfade 的气垫，还有一些韩系的小彩妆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刚刚已经先上好防晒了。那今天呢，有2款粉底液要来跟大家分享，都是最近很多 KOL 在介绍它的粉底液。有一款呢，就是这个是 iMimi 的我爱零暗沉奶雾持久粉底液。那还有一款呢是 Ponyfade 的这一款好像是内容物是一样，但是他们是改包装了。这一款是流沙金砖气垫。那我们先来讲 iMimi 的这一款好了。iMimi 的这一款呢，我看它的官网上是写说极服帖不暗沉，然后零粉感。那这一款呢，它简单来说主打的就是它很轻薄、很清透，但是它又可以让你有持妆的效果。它还有另外一个主打的是零暗沉。那 Ponyfade 的这一款呢，它主打的是控油雾面，然后也是全天零暗沉，一样是遮瑕持久、薄雾清爽。我觉得这2款的粉底液，他们的诉求都还蛮像的。然后其实我也有上脸过了，我可以先上妆，然后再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的心得。那我的这半边脸呢，我就用 Ponyfade 的这一款气垫。那这一款气垫让我很惊喜的是，它的开的方式是用磁铁，我第一次遇到气垫是用磁吸的，让我觉得太酷了。它的外包装呢，就是像烟火一样，这比较不是我的菜。那它的粉扑呢，不是属于那种很弹的，然后是有点丝绒的，然后在上面匀一匀。我觉得用气垫很容易用量过多，所以我就会在上面稍微再刮一下。这一款气垫它有一个香味，然后有一个还蛮重的酒精味，它的那个香味是没有盖掉它酒精的味道。好，我现在已经上完半边脸了。那我的色号呢是002，我觉得跟我脖子的颜色还蛮接近的。我没有拿第100的色号，因为它第100的色号好像真的是给那种超白肌用的。那这一款气垫呢，我觉得它很厉害的地方是它超级遮瑕，它的遮瑕力超好。你们可以看一下我黑眼圈对比，然后还有我脸上血丝的地方啊，几乎已经遮个8成9成了。我自己觉得它的妆感非常的漂亮，它的妆感是有一点奶油肌，我觉得光泽度大概是6分、6.5分，然后雾面程度大概就是3.5分这样子。那你们可以看一下我鼻翼的部分，因为我最近有在用烟碱胺，就是它是会让皮肤有点收干。然后我是用在鼻子的部分，所以我鼻子的部分状态不是那么好，所以它这边有一点卡粉。但是在我其他的部分，其实它表现妆感真的都很漂亮。好，那再来呢，这半边脸我就用 iMimi 的这一款。我觉得 iMimi 的这一款它的包装很值得一提，因为它的包装超级可爱。你们看它的包装上面这个球还特别做了一个凹洞，然后它的整个色系都是莫兰迪粉色的色系。我觉得这个包装太可爱了，而且我觉得 iMimi 他们在做包装上真的都可以跟比如说屈臣氏啊、康是美、宝雅的开价品牌都做得很不一样。你们有看到吗？我这一款粉底液它已经脏掉了，被粉底液用脏了，然后它其实有点点抹不掉，就清不干净了。然后这一款包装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它的头总是会用脏，虽然不影响使用，但是因为我真的很喜欢让化妆品保持干净，所以我看它这样我就是很不爽。然后我又擦不到里面，你们知道吗？我自己就觉得它的头啊是做这种小奶瓶的，就很像防晒乳的头。那这一款的色号呢，我也是拿02。我觉得这一款色号我好像有点拿的太深了。那给你们看一下它的质地，
它的质地是会有微微的流动感的，然后推起来是非常非常水润的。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的味道我不喜欢，它的味道很像阿嬷的味道，很像阿嬷的用的那种洗澡的味道。好，那我要搭配的粉扑呢是 Clio 的粉扑。你们看，它现在有点干掉，所以就有点排不开了。这边还有一条还蛮明显的痕迹，所以如果你是上妆比较慢的人，这一款粉底液就要注意一下。iMimi 这边呢，我已经上完了，那其实你们可以对比一下。iMimi 的这边的遮瑕力真的弱蛮多的，它的遮瑕力大概就是普通一般日常的时候可以应付的遮瑕力，但是如果你有重要的场合，你希望它的遮瑕力是比较高的，那你可能就要再另外用遮瑕膏。那其实官网上是有说它是可以叠加的，不过因为它的妆感比较雾面，所以如果你是用叠加的话，可能妆感就会变得比较重一点点，所以我还是会建议，如果你用这一款粉底液的话，你可以使用那种比较轻薄清透的遮瑕膏或遮瑕液去使用。它的妆效就是很轻薄很清透，但是它是雾面的妆效。那你们可以看一下 Pony 的这边的妆效，你们看这边就还蛮有妆感，但是 iMimi 这边的妆感就真的减少非常非常多。那我们现在呢就来试一下，看它的遮瑕力如果再叠加的话，会不会太干？好，那这个是叠第二层的效果，你们看它叠第二层的效果就已经比 Pony 这边还要好了。那你们可以近看一下，就是它叠第二层的话，眼下的干纹会有一点点明显。所以如果你的肌肤是没有像我一样就是偏干的话，我觉得叠第二层可能就不会妆感那么重，可能就不会有一些干纹跑出来。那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混合偏干，然后你的眼下是偏干的话，就可以像我刚刚说的，搭配一个比较水润的遮瑕液去使用。iMimi 的这一款粉底液是真的还蛮厉害的，我觉得它其实上完跟粉饼的感觉还蛮像的，就很像我很喜欢的那个 Kate 的零瑕肌密柔雾粉底液，我已经把它全名背起来了。它其实上完的感觉很像，只是它再多了一点点的光泽感。然后这一款粉底液我自己觉得我应该拿1号色的，因为你们可以看一下我的这一半边脸感觉就是比较亮，但是这一半边脸虽然说没有到很不符合我的肤色，但是我还是希望它可以再亮一点点。那它是说零暗沉嘛，那可以给你们看一下我手上的粉底液，那我再挤一点点。这个是刚挤的，然后这个是刚刚上脸用剩的粉底液，其实它还是会有微微的暗沉感，但是没有到很夸张。然后上脸之后，我觉得它的暗沉感是比较融合你的肌肤的，不是说会让你的脸黑了暗了一个阶。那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用这2款下来的心得。那我现在讲 Pony Effect 的这一款 ，Pony Effect 的这一款它主打就是控油嘛。那其实呢，我这2款用下来 ，Pony Effect 的比 iMimi 的出油速度还要快，而且在我鼻子的部分，我有定妆，但是我大概1个半小时、2个小时 ，Pony Effect 的这一款，在我鼻子就开始有点溶妆，我的妆就有点溶掉了。然后这一款我会推荐给你，可能是中性肌、不油也不干的肌肤，因为我觉得它在我的脸颊上面的妆感，你们看，它是妆感还蛮重，然后还蛮显颗粒的，所以如果你是那种比较干的肌肤，这一款在你的脸上，它可能就会很显你的细纹。那如果是油肌的话呢？因为我的鼻子是偏油的，我鼻子真的超油，但是它在我鼻子上的妆效，它的持妆程度，我觉得不够好。所以这一款提炼我自己就是普普通通，我就
也没有到很喜欢。我觉得可能在天气没有那么热的时候，可能会比较适合我。但是现在夏天，我用这款粉底液，我觉得戴口罩一定会脱到不行，它一定会吐石榴。而且我要说，这2款粉底液它们都是会粘的，所以你戴口罩的话，一定都要定转，而且你要定得很完整，不然我觉得这2款粉底液都是会溶掉的，尤其是 Pony 的这一款。那它的优点就是遮瑕力真的很高，我觉得它的妆效其实还蛮漂亮的。就你们看这2款，其实看得出来 Pony 这边的光泽度是比较高的。我自己其实很喜欢这种光泽度高的，但是因为现在要戴口罩，所以我只能舍弃光泽度高的粉底液了。那 Pony 的这一款，它的暗沉度我自己是觉得还好，就我没有什么太大特别的感觉到它暗沉。那艾咪咪的这一款呢？艾咪咪的这一款，我觉得它的控油度虽然说比 Pony 这边还要再好，但是它一样也是大概3个小时之后，我的鼻子就开始溶妆，然后到了晚上，这2款粉底液在我鼻子上就是看不到了，所以这2款粉底液你真的都要很认真的去定它。那这一款粉底液呢，它的遮瑕力大概就5层6层，它的遮瑕力不是到很高。那再来就是我刚刚说的，它的遮瑕度虽然说是可以叠加的，但是因为它的妆感是偏雾面，所以如果你要叠加在比较偏干的地方，可能就比较不适合。所以我还是会建议搭配一个稍微比较轻盈水润的遮瑕膏、遮瑕液去使用。那这一款粉底液呢，我自己比较推荐给你是可能干肌夏天想要用，或者是中性肌，或者是混合偏干，但是油肌的话，这一款一定不行，因为你如果夏天出去用这一款，它一定是吐石榴到爆炸。所以这2款粉底液我自己都觉得不是很适合夏天油肌的时候使用。夏天油肌真的要用粉底液的话，就用 Kate 的那一款真的是赞的。那这一款粉底液其实我自己也还蛮喜欢的，就是它很适合你日常的时候要使用，尤其是你上班的时候、上课的时候可以使用，因为它的遮瑕力真的没有到会给人面具感，但是它又有一定的遮瑕度，所以呢，这一款我自己还蛮推荐给油肌以外的人们使用。那我有拍了一个片段，那一个片段呢，我就是待在家，没有冷气，只有电风扇。我觉得很庆幸的是，还好我没有带妆出去，因为我在家的状态，他们在我鼻子很油的地方就已经脱妆了，所以可想而知，就是戴口罩在那么热的天气，一定是溶到不行。而且我都认真的定妆，但他们还是在我在家的时候就已经溶妆了。定一下我的鼻子，因为我鼻子真的超会出油。眼皮也定一下，因为它这个 Pony 的鸡眼皮积得还蛮严重的，鸡眼皮啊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想要来把我的眉毛染的浅一点点，我要用这个是 Kate 的染眉膏，然后色号是什么啊？我看一下哦，色号是 BR01，它就是这样子咖啡色的颜色，然后我觉得很适合像我这种眉毛有点过深，因为其实我以前化妆的时候，我从来都没有注意到眉毛，然后后来就是一直觉得自己的妆很不融合，然后后来发现原因了，原来是因为我的眉毛太深了，所以我现在开始就是会用染眉膏稍微把我的眉毛染得浅一点点。那这个染眉膏我自己觉得它颜色很自然，虽然说你们看它是咖啡色的，但其实染上去之后它会跟你的黑色融合，所以我还蛮推荐，如果你是眉毛跟我一样很黑很浓密的人，可以用这一款染眉膏。你们看，稍微刷一下，我觉得眉毛就变得柔和很多。然后虽然我知道大家都说染眉膏要这样逆着梳，但是因为我觉得逆着梳对我来讲，我很容易刷到皮肤，所以我很讨厌逆着梳，我都这样子梳。我不知道是因为我逆着梳的方法有什么问题，但反正我觉得这样顺着梳的方法比较适合我。好了，我把我的眉毛染得比较浅一点点了，然后我刚刚有在用眉梳稍微再顺一下，然后我会建议，如果你是刚用染眉膏的人，你卸妆，我会建议你用卸妆油或者是卸妆乳或者卸妆霜，就是不要用卸妆水这样子去擦，因为很容易会把你的眉毛
拔掉。那今天的眼影盘呢，一样也是我的爱牌，是 Desi 的这个9宫格眼影盘。这个包装我觉得超级好看，到底要赞叹 Desi 的包装多少次？然后这个色号呢，我是买12号。这一盘呢，它是一个全雾面的颜色，你们看一下。其实它就是那种大地色，然后它的包装呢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后面这边，它后面这边是有点果冻感透明的包装，然后前面就是他们一贯眼影盘的设计。那这一盘色号呢，我自己觉得很适合夏天的大地色，就它的彩度不会到太高，然后它的颜色都是有一点点带橘粉色，所以这一盘我自己看到的时候就觉得，好可爱。那我现在手部刷色给你们看，它这一盘的粉质超级好，很柔很绵的那种粉质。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刷色，我觉得它的刷色比起其他的韩系眼影盘来讲，它的刷色饱和度是很高的，但是它的其他颜色啊，像它上面的这几个啊，它其实就是清清淡淡的颜色，但是它的显色度也还不错，虽然它没有到很好，但你们看一下它深色的部分，它深色的部分其实都还蛮显色的。你们看它连深色的部分都可以很好的晕染开。那我要先用这个象牙白。这一盘的粉啊，我觉得它压的比较松一点点，但是它在盘里面的表现不会说，整个都是粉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一盘它的色调真的都太接近了，所以它很难做出层次，很难做出不一样的眼妆。再来呢，我要沾这个颜色。我一直觉得不够深，接下来呢，我要沾这个颜色。这个颜色我真的觉得它超特别，就它带有一点点粉调，因为它带有一点点粉调，所以我觉得很适合加在下眼睑的。然后我想要沾它旁边这个颜色。再来呢，我们来上个睫毛膏。眼睛要掉啦，那我要换一支睫毛夹。刚刚的那个是资生堂的，然后我现在换无印良品的。不知道为什么资生堂的用到后面夹眼睫毛的时候，眼睛都会很痛。睫毛膏，这个是咖啡色的睫毛膏，好像还蛮根根分明的。那我们来画个眼线，我要用 Maybelline 的这个眼线液笔，这个是他们新款的眼线液笔，然后这个我的颜色好像是拿铁棕，然后我想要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眼线液笔，怎么会没有水啊？你们看。我觉得这支眼线液笔啊，它对我来讲，它的出水量没有很稳定因为我看很多人说它的出水量很稳定，但是是我拿到瑕疵品吗，还是怎么样？就是我用这一支还蛮多次了，但是几乎每一次我在画的时候，它都没有颜色出来，然后我都要换不同的角度去画，它才会有颜色，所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大家都说它的出水量很稳定？好奇怪哦！还是大家如果你们有用 Maybelline 的这一支眼线液笔，可以跟我分享一下你们的心得。它的很滑顺，然后也还蛮好画的，但是它的出水量不稳定，这个真的对我来讲很困扰。你们看 Pony 的这个底妆，我刚刚手只是放在这边，就是夹个眼睫毛什么。底妆就被抹掉了好，那我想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用它的心得。我用它大概2-3次，然后我一直觉得呢，它没有办法做出太多种不一样的眼妆，因为你们看它的颜色，像我刚刚在画的时候，我就说，我觉得它真的很没有颜色，就是
它不管怎么画，因为它的色系真的太接近了，所以你不管怎么画，它画出来的眼妆就是长那样，而且它全部都是雾面色，它没有珠光色、亮片色可以让你去做不一样的变化。然后这一盘虽然说我觉得它的色系很温柔、很漂亮，虽然我是 Desi 的粉丝，但是这一盘我觉得真的可以不用买，因为虽然说它的色系做的跟别人很不一样，它的大地色做的很温柔，真的做的很有自己的特色，但是它画出来的眼妆就是那几种，所以我没有很推荐。它真的长得很漂亮，然后画在眼睛上也是很漂亮，但是以实用性来讲的话，我没有很推荐这一盘，除非你觉得有一盘眼影盘你就可以搞定你每一天包含约会的妆容，你觉得你用一盘然后没有珠光色、亮片色，你觉得你就可以完成的话，那这一盘你可以买，但前提是你的肤色可能要偏白。如果你的肤色比较健康的话，这一盘在你的眼睛上它可能很多颜色都会跟你的肤色融合，所以这一盘我自己真的没有很推荐。那腮红的话呢，我想用这个颜色，因为我一直觉得它的颜色很可爱。这个颜色真的很可爱，里面我最喜欢这个颜色，但是因为这个颜色有一点太过自然了，再叠加 Himi 的这一块腮红，这个腮红色号是08，我觉得 Himi 的腮红超好用，我打在外围，好看，这个颜色 Himi 的这个颜色超好看的。接下来呢，进入到唇膏的部分。唇膏呢，我真的是被各大的 KOL 烧到不行，就是 Maybelline 这一款新出的唇膏，然后我的色号是899，它的这个转开啊，它会有一个咔咔的声音，这个颜色是非常非常性感的那种辣椒红，但你们不要看它那么红，觉得很恐怖，我觉得它晕开的颜色很漂亮。不知道大家喜欢这种样子的唇膏，还是有刷头的其实我个人的喜好是有刷头的，因为我觉得那样比较好描绘唇形。然后这种比较大的唇膏，我自己都会觉得很难上唇，很难上唇。今天讲话怎么了？然后它有一个香味。你们看，我觉得这个颜色超级韩系，但其实这一款唇膏我没有到很喜欢它的妆感，因为它的妆感我觉得就不是光泽，但它也不算是雾面，因为我喜欢的雾面唇彩是那种你真的要很雾面、很柔雾的那种妆感，但它都不是。然后我觉得它还蛮显唇纹的，你们看我嘴唇，就是有一点点收干的效果。它说是沾染的，但是它也会有微微的染唇，所以如果现在戴口罩的话，你喜欢这种妆感，然后又觉得它的颜色你有很喜欢的，我觉得其实就可以买，因为它这种质地戴口罩的话比较合适。好啦，大家我已经用好头发回来啦，我觉得夏天盘成这样真的很好看，尤其是你找一个很有夏日感的鲨鱼夹夹头发的发饰，真的会很好看，但是要搭配妆容还有穿搭，不然会看起来像欧巴桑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希望今天的影片